解游戏分享快乐，大家好，我是宜宾换算宜宾姐，是我三十二国人视频。今天呢，路上去这个魏国路线啊。首先呢，这个因为三国杀国战这个更新了，这个整个界面也是更新了，这个之后的签到也是更新了，还有这个武将也更新了啊。当然，这国战武将没有什么更新啊，只是增加了这个离点啊，这离点是被放出来了啊，终于被放出来了，终于从那个极限突破、啊、从到这个到这个什么来，到这个。叫国战啊，被放出来了，我还是挺担心的啊，因为我还没买啊，要等他买的话，还得把这个三刀套买了之后才能买啊。不知道哪位土豪能赞助我一下呢，是吧？好的，话不多说，直接给大家录录像啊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录这个，因为有的朋友可能觉得我这盘录像可能质量画质不是特别好啊。这不赖我，因为这个我录像的软件的话，它出问题了。洛阳西这个第一盘是一块国家真迹的啊，国家真迹录像。也是有朋友在贴吧里发帖的，我要来的录像啊，视频质量还是不错啊。虽然第一盘来自于桃园结义二区、高六区和我一个区的，叫做侠玉不相言啊，侠玉不相言的朋友提供录像，非常感谢啊。声音是不是有点略小呢？好吧，有时候没有声音的话，显得略微单调一些。虽然看主角的选项情况啊，许多人肯定一看到这个选项框的话，肯定会无脑选这个真姬跟这个国家，是吧？这组合要过牌有过牌，要输出有输出啊，要防御有防御，是吧？单挑也是非常强势啊，也是非常强的一个组合。也是三国杀闻名已久的一个神奇的组合。但这个组合有一个最致命的问题，就是对手牌不能充分运用。国家真姬啊，国家真姬，洛神一堆牌是一张牌啊。很多牌都是弃掉不用。他那、这个他摸到牌的话，唯一能做出的行动就是吃个桃子、出张山或者，使出几张锦囊，仅此而已啊。其他牌就是弃掉。所以说国家配真姬的话，这个武将是对魏国的控场或者说是没有任何用处，而且团战是没有任何用处。只能是一个单纯的一个不动白啊，可以说是一个不动白啊。他对手牌的运用上啊和控场方面就完全不如徐晃。真姬配徐晃的话，真姬因为洛神的牌都是黑牌，当然黑牌的黑色的基本牌和装备还是比较多的，而且真姬是用不掉啊。一般真姬跟国家洛神一堆牌之后，很大一部分是便宜了国家，或者是白白浪费掉，或者是弃掉了。如果配合徐晃的话，如果真姬主要你距离够啊，真姬和徐晃就能把场面给控住。而且真姬自身的防御虽说三血，但是防御是不成问题的。配合徐晃之后的控场是非常完美啊，棒棒打啊，棒棒打，好吧。所以说这个真姬配徐晃是非常好。以前呢也是，反正我呢从那个理性角度来说的话，真姬配徐晃是非常好，不信你用就知道了。有的人可能觉得我喜欢国家的时候我又喜欢国家，那没问题。那你个人喜好，其实论的理性来说的话，真姬配徐晃是非常不错啊。而且这个真姬配徐晃的话，手牌呢是吧，能够充分运用，而且你控住场之后，魏国也敢放心出来，是吧？有好的游戏开始啊，当然主视角是比较和我一样都比较感性的人，是吧？选择一个国家之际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因为这个国战更新啊，国战更新之后，这个原来这个插画的插画是下面它没有的下半身的啊，现在是有下半身了，反倒是有些不太习惯啊。甚至这个国战各方面都把这个原来的插画由的半身像变成全身像啊，反正有些不太习惯。好的，游戏开始啊，这盘录像的时间是比较长啊。本来是想把三期魏国做成三期录像做成一期录像，但是考虑到这个视频太长就算了。一号位叫可爱的维尼小熊啊，选择离开啊。我们这堆牌就是挂上装备啊，有时候嘛，我说的话就是，你有装备啊，魏国你有装备，直接顶上啊，不要便宜了二张啊，弃掉的话非常可惜。我们先加七个两个杀和一个闪电，并不能表明他是什么身份。又一个离开的四号，也是一个飞位，不一定啊。选择离开啊，被九杀一刀。而且是闪现一回啊，闪现一回，结果是没回来啊，又回来，都是痛打落水狗啊，对他进行穷追猛打。我觉得他是应该是非无非群啊，因为对三线武将这么下手的话，
非欧非群，但是也不排除有些人，当然有的人说有些人盲三写的我这样啊，非欧非群也不一定，有的时候有些人他就喜欢盲三写的啊，或者说他胜率有关或者等级有关，这也是对这武将是穷追猛打，真机的话不是蔡文姬啊，蔡文姬的话就神多了。小羊孙坚啊，也是挺不错的一个组合。嗯，我们像我们这个真机国家的组合呢，从颜值方面就可以碾压一切，是吧？记得我刚刚玩这个组合的时候是，玩国战才多长时间啊？我想才四十几级的时候就玩到这个组合，当时真爽，一个人秒四个蜀国啊，把四个蜀国打的就跟狗似的，是吧？那感觉非常爽啊！对方几乎是毫无还手之力啊，那感觉我好像，好像第一次，感受到这个国战的魅力啊，就在第一次好像在，第一次进国战这个频道的时候啊，就看见这个，司马懿国家啊，这对神奇的好couple 是吧？这个当然这个神奇跟国家的话也是一个好 couple。待会儿看一下七二的身份，又看了，哎呦，朋友你知己知彼不少，朋友。你可知你的三体里就那两张牌，留一张还是好的。这时候留两个桃子，有朋友你是打算亮吗？使用国家真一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，因为呢我们组合是非常强，而且现在场形势不是特别明朗，我们的话可以考虑亮一个真机或者单独亮一个国家啊，这样的话他们的对我们可能别人可能觉得，哎呀，一个真机或者一个国家啊，好像觉得没什么太大威胁，是吧？这也不是为过，所以说的话对一些武将的话，就算是 boss 也要小心翼翼啊，毕竟胜利啊并不是那么容易啊，有时候你能力强未必能赢，有时候呢能力弱未必就输，就像单挑一样啊，就像这种一v一单挑的时候，七二位直接又算一下，这明显就是个飞鼠啊，穷追猛打，痛下杀手。有朋友，记得刚才教主的话去忙这个三系武将，我是不太推荐啊。你的计谋被识破了，无懈可击。好，反无懈。哎呦，诸葛，你太为这个蜀国丢脸了是吧？虽然名字比较萌，但是你无懈就那么一张，哎。这也是小诸葛的一个特点，就是有时候他的牌没有太多的有用牌啊。这个三号接刀山人借七号去砍六号，应该是个飞群了啊，也有可能是个身份不一定啊。这种落井下石的事情是经常见。貂蝉配教主，三血貂蝉啊。但且教主就滚进过牌有输出啊，嘲讽还是挺高的，但是就像一个刺猬啊，让人难以下口。这就是国战哈经典的一幕，就是名将互杀啊，名将互杀。那么你就是非常明显就群雄了啊，对这个蜀国都说是或者说是个貂蝉都是穷追猛打是吧？明显就是个群雄。我的计谋尽废。其实还真不是啊，因为他87级啊，大家不要有时候真的有时候是看不明白啊，亮个一计。其实可以直接亮个真机啊，真机之后去砍他们啊。我们只是要没有选择洛神，这点是非常漂亮。如果你选择亮洛神的话，这个嘲讽很高，虽然说你很爽是吧，但爽的代价是比较高昂的是吧。砍一下他之后吃个桃子，弃一个藤牙啊，不留闪电，把闪电留在手里，这样的话防止对我们太危险。魏延选择亮将三血的魏延，掀不起什么太大的浪量。魏延急着为他们家的军师或者丞相报仇啊，封仇，哎，好基友一辈子啊，雷杀，看南蛮，那么出杀吧，不要盲目的卖啊，毕竟我们曹操是在的，这应该也是个非位啊，哎呀，好像这一局魏国并不是很多啊，通通都要为我们打工啊，这些人非常可怜，我们可怜看这些可怜虫。我们这真一什么时候亮呢？就是有时候你用一些 boss 组合的时候，亮一个单将或者是一个不太嘲讽的武将，反倒会减轻一些嘲讽。好吧，大乔，那么是，强行乐上我们啊，这个魏延远妖精给我们的话是，算是一个示好，算是一个小结盟吧，是吧？大乔乐了我们之后，教主反倒给我们改过来了。那么说，他和大乔站在一起啊，剩下两个人身份不明，是属于观战阶段啊。
庞统是等于肺了啊，庞统肺胃炎还是比较肺。当然庞统胃炎这个不活也是行的啊，你不能说它不行啊，这组合还是有一定的强度。两五号跟七号还没动啊，这几号开五国，这个教主开五国，教主六号拿个什么牌我看看啊，六号拿个什么牌，六号拿一张桃子啊，那急着回复血线啊，失礼了，理解我们啊，那么我们这时候其实还不到着急，因为我们还没到那种山穷水尽的地步。这个人应该是个飞群，他去应该是五果干什么的，因为他去借教主的刀啊，限制这个群雄，应该是他不，如果他是群雄的话借五号就可以了是吧。但小乔的组合也是防御挺高的，魔防挺高的，乐他没问题啊，你只乐没有空，你是弄不掉我们的是吧，主持人也没有选择救这个庞统，毕竟还有几个人是处于不动阶段啊。那么教主又是盲目的给他改啊，教主们难道没有看出来七号明显不是一个群雄吗？还得给我们改，这点是非常不理智。五号又去砍了一下这个，五号砍一下教主，那么就是个飞群。这时候是已经是，这五号身份不一定啊。那么七号还不出来吗？七号都不出来的话，明显就是让别人给他打工的意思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还跳群雄，你看你，乐一下。顺手牵羊。其实我可以负责任告诉你，这七号其实是个五果，就是我们最后的小 boss。庞统胃炎，那么就是处于一个生命最后阶段啊，我们不着急杀他，拐拐拐过也可以了。好吧，人品还是挺不错的啊，教主没有给他改啊，或者说他没有啊。庞统没出山吗？朋友，你出山的话砍一刀也是可以啊，砍一下五号也是可以，回滴血什么的。庞统跪了，我们是没必要留着他，因为剩下两个人没动啊，没动。这七号也不是群雄，那么七号是五果，那么五号就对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五号的身份啊。过河拆桥。现在还在搞我们，就明显就是无果了。从他前面这举动可以看出来，铁锁连环，哎呦，连上我。朋友，你不连上其他人吗？谁啊？我们手牌。现在可以洛神了，现在可以洛神了。无中生有。行吧，你选择不洛神也行。不洛神的话，你这没有过牌，你这很危险啊。好吧，蜀国甘夫人跟刘备出来，刚才本来就是一起在狂殴这个蜀国是吧？诸葛亮的死是死于这个名将互杀，这庞统的死是属于替蜀国报仇啊。其实当时他不应该去打这个教主，因为教主明显就是随风啊，随风跟形势。你这时候你还跟风的话。庞统跟这个貂蝉是属于这种这个名将互杀的一个习惯。貂蝉出来，貂蝉教主带走这个刘备，火杀杀，咱们继续卖啊。就这样吧，这七二三本非常明朗，你就是一个吴国，你现在你不出来明显就是顾及这个我们是国家是吧。南蛮入侵，火杀雷杀。乐教主还给我们改吗？好吧，这个人品不够啊，这个玩家可以扔了，留一张黑可以了，保守一点。有时候示弱也是一种打法。这七号依然不选择亮将吗，朋友？那么你不亮将就没有机会啊。你连小乔，连小乔，哎呦，朋友，你这招挺狠啊！一代狼，孙权，不晓得是不是僵尸猴啊？哎呀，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是吧？我们是真机啊，我们是不惧你们这些渣渣的。这个小乔可能是谈这个教主的血线是个问题啊。教主的武将就是，血线太低啊。就这样。打我们开玩笑是吧？你以为你是谁啊是吧？大乔有没有乐啊？再有乐的话，我们是被彻底压住了。闪，对啊，万一他有带有方块的话，比较危险。那么，你的最后机会失去了，大乔，那么我们要爆发了，是吧？沉寂了
一局游戏之后，我们终于要爆发了。天下大事，洛神有着教主的改判之后，我们也是，洛神也是非常给力啊。我们可以看出来，我们洛神的牌基本上都是黑色装备跟黑色的牌，再就是一些锦囊。经常我们弃牌最多的就是黑色牌和一些黑色的基本牌和锦囊。你看这个逃的特别多，知己知彼。那么你看五金啊，朋友，看手牌没任何意义。我们没选择救这个教主，因为教主这么多牌应该是有桃子的。小乔被带走，那么貂蝉呢对我们是没有太大危险。现在就是把孙权的副将砍出来，我真的是怕他是一个孙这个周泰啊。乐泰没问题啊，你看看我们看看现在我们扔的牌是什么。两张三张黑色基本牌啊，就是可以冰的。如果我们是虚晃的话，前期亮一个真机，如果亮一个真机的话，他们反倒是不会打我们。而且如果我们是虚晃的话，可以把这个大乔还有教主或者孙权这个装备啊，或者说血量手牌控制的非常厉害。如果是过界的话，只能是进行一个防御，全面防御，就是一个防御。所以说这个真机配过界的话，它的可用性或者说是所用牌各方面的话是不如这个虚晃的。虚晃的武将是魏国团战和控场类的一个武将，也是非常强的。好，游戏开始。这盘路线才是刚刚到一半啊。废话，不乐你乐谁是吧？这个强盗众人推啊，我们坚决不建议这种，一v 一 v 一。这种人玩游戏简直就是随风啊，简直就是随风啊，往事随风。砍这个孙权，压他血线，因为教主对我们是没有任何威胁，我们也不怕这个。这个孙权去砍这个教主，然后，给我卖牌是吧？因为这个最大威胁的大乔已经跪了，所以说，对我威胁是很小。好吧，还说牌，你看这，国战素质啊。这盘路线是二区跟六区合并了一些，六区的，无论是哪区的，总有一些素质特别低的人。九杀能不能带走这个教主？你既然说没闪，那我们就砍一刀啊，我们也不判败是吧？现在我们就是进入跟这个孙权跟吕蒙单挑啊。一般现在是进入重头戏啊。一般的人的话可能害怕教主或者说貂蝉是吧，但是我们不怕是吧，我们是国战第一组合啊，第一非常强烈的组合，好卡普。其二是个全盟啊，全盟组合，一般人看到他的话是非常害怕，因为他每回一存牌，而且还有洗牌，是吧？那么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候，到底是全盟厉害，还是我们的，不动白的洛神厉害呢？是吧？虽然你能吞牌，可以撑起整副牌堆，但是我们也是不怕你，每回合有输出，那么就让你见识我们的厉害。下面这盘落下呢，就是一个进入一个高潮阶段啊，拆牌。那么你不能打输出，那么这个吕蒙跟孙权啊，最重要一个特点就是挨揍啊，挨揍。这有出场锦囊什么限制一下我们手牌或者距离之类的是吧？留着距离，他们孙权又不敢砍我们。你有过牌，我也有过牌是吧？杀，逃得扔了之后留个装备，万一他再拆我们装备的话，你们好再继续输出啊。无论你什么组合，因为是三国杀，只要你没回合出杀，就能压制他不能行动，这点是非常让人家头疼的。孙权吕蒙也并不能，保证每回合都能摸到桃子和这个基本牌是吧？他也可能摸到一堆没用的装备或者说锦囊之类的。好吧，我们摸到连夺，那么吕蒙蹲坑是一个势在必行的一个阶段了。吕蒙现在有八怪，我们这个连弩不着急挂上，好吧，这个手牌非常给力。如果我们是虚晃的话，其实，也是非常不错。过夜的话，只能是帮助甄姬多摸一张牌或者出杀之类的，增加防御。连弩，估计吕蒙看到我们这个连弩是，看着心里是直痒痒是吧？百爪挠心啊，百爪挠心。过拆桥，又拆我们装备，又挂上一个加印版。那么我们是，只能是继续砍，默默的砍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你看这桃子非常强大，这甄姬跟郭嘉的组合真是非常强。
如果大乔在的话，真的可能，如果是大乔留着的话，真的是可能把我们控死啊，控到死。嗯，过到拆掉妖眼门，顺手一拍，又摸到桃子。兄弟，你逃的不少是吧？那么我们大大胆胆的挂上一个藤夹是吧？火杀我们不怕是吧？九，先摸九，之后再是桃子，先回血线啊！被勒上，被勒上之后，对不起，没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不怕你是吧？你的这个牌是假的。关山小百斧子拆了，斧子拆了，好吧，拆手牌也行。我估计这柳魔也不是一时半会儿能够带走的。桃子流沙，流沙也不流沙也不行，万一落神摸不到沙就不行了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你看最后一个有没有杀，如果留张杀的话，那个吕蒙的血线又被压制住了，三国杀，而且我们留杀的话也是个风云盘是吧？不要把这个希望寄托在下一组牌里，应该是把希望攥在手里。顺阳信阳顺我们一个唐牙，他有几行距离呢，那么不好意思，我们有青钢剑，我们有青钢剑闲不着急。那么吕蒙跟孙权的话是打不过我们的是吧？当然这吕蒙孙权单挑其他组合是非常的强大，其他组合也是非常难打，因为他每回一蹲坑还洗牌，你自然没办法是吧？每回不出牌转一堆牌之后呢，然后还在洗牌，你自然没法打。吕蒙虽说是团战没什么作用，但是单挑的话还是略微有点小头疼。想想一下，如果我们现在有这个有断粮的话，这个孙权吕蒙也不至于这么嚣张是吧？好吧，连弩又摸到了是吧？连弩两次摸到，这个吕蒙是一回合都没摸到，而且吕蒙孙权的话只能每回合出张杀之类的，他还不敢出杀。你现在状态你敢出杀吗？你存的牌越多你越害怕。挂着孙悟剑，没有和耍流氓是吧？没用啊，这肯定是就是个小英姿。好吧，洛神把这个，好吧，没给力，哎，不给力啊，有无限啊，这个吕蒙的状态又回起来了。这盘洛神的时间也是特别长啊，将近51分钟。一般最近我也是没玩游戏啊，没玩这个国战啊，确实觉得国战是比较费脑子。手牌捏着连弩，朋友是这位朋友。打算是来一波吗？好吧，没着急，一过前面的教训，我们这个连弩留在手里是吧？现在白挂拆掉，一张杀的话是不足以让我们把这堆牌拿走，把连弩挂上去，甚至桃子可以扔了，留两万箭。挂上狮子。试想一下，如果这个身份局这个单挑的，这个单挑的时候，那个在一v一的时候，那个甄姬这技能跟这个倾国联系在一起的话，那当是一个非多么壮观的一个场面是吧？吕蒙孙权一直处于一个防御，他囤的牌越多越防御，如果他慢慢砍的话也砍不过是吧？如果你早些出来的话又牌交缠，所以这个吕蒙跟孙权也是个非常纠结啊。我们这个组合也是，有的朋友说你这个盘路上不就是一个国家甄姬就是碾压嘛是吧？就是最后碾压嘛。但是你要看到一些细节，这国家甄姬这个组合呢，这个玩家的话，他前期的话是没有选择亮将的，虽然牌再好，他没选择亮将，而且他只亮一个国家，没有选择亮甄姬。其实我倒是觉得你应该选择亮一个甄姬，这样的话防御高一些。如果你亮甄姬的话，这个吕蒙会前期出来啊，也会消耗他一些牌。如果你亮国家的话，反倒让这个吕蒙会有些患得患失是吧？就会有些犹豫。我想的话，如果这个我们主视角先把甄姬亮开的话，这嘲讽会降很低的，毕竟当时有嘲讽吸引日常的目标啊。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蜀国的悲剧啊，蜀国的悲剧，一个是技能不好，再一个就是跟风，再一个就是这个恩怨啊。诸葛亮跟这个孟获是跟风弄死的啊。这个庞统跟这个魏延啊，庞统魏延也是挺不错的组合。是因为这个什么呢？是因为这个这个恩怨。刘备跟甘夫人那确实是没什么作用是吧？他就是一个技能不好。
也确实有发挥空间，也是有限啊。这个刘备甘夫人亮出来之后，如莲碧和多摸几张牌也是没啥太大作用啊，然并卵是吧。貂蝉呢是一直是藏属于一个聚光灯似的，把场上都照住了，让许多人有些忌惮是吧。都说自己游戏既偶然也是必然是吧，既是别人成全了我们，也是我们成全了他们。都说这盘录像打得还是不错的啊。有的时候你强大啊，并不代表你可以肆无忌惮啊。有的时候你弱小，并不代表着你可以猥琐到最后。有的时候适当的猥琐，适当的示弱，也是一种办法。本期视频呢到结束啊，可能这期录像的质量不是特别好，我也是有些抱歉啊。等那个录像软件行了之后我再录吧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。本期视频到结束，再见。